大陆这户住家阳台玻璃破了一个大洞，碎片喷溅，洗衣机也都是刮痕，地上满是残骸，还有一个小螺旋桨和遥控飞机的机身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周末有玩家在附近玩遥控飞机，没有想到就这样飞飞飞飞飞飞到14层楼高，那因为风速太大，就这样冲飞进民宅里。你没看错，真的是遥控飞机撞民宅，还损毁屋主的电器和阳台玻璃。周末中午12点多，高雄风大，最大阵风达12级，已经是可以摧毁路树的级数。屋主回到家，看到阳台变成这副模样，气得报警。出估民众啊，损失约6000元啊。那我们积极调阅影像啊，不排除是附近的遥控飞机的玩家。这边没有，这边都没有看过，之前都没有看过，这是突发事件。大红绿灯下面的狗。玩家玩遥控飞机肇事的事件频传，在台中也曾发生遥控飞机因为风太大失控坠落，差点砸伤人。而在新北市的模型机场也曾发生遥控飞机失控朝男童撞上去，造成他脸部淤青的意外。这回无辜遭受波及的屋主莫名其妙财务损失近6000元，还找不到人理赔，实在倒霉。记者陈顾明、潘颖文高雄报道。